出国啦！哎呀我呀！我们现在在新加坡的樟宜机场，我们要等4-5个小时的转机才到澳洲，然后我们就先跑到贵宾室啦，今天是来贵宾室。这边超大的，有很多吃的东西。我们先拿了这些，他等一下6点还会有更多的吃的。超饿的，现在是清晨的5点，6点了，它有新的食物啦！炒面 Singapore Laksa， 本来还有海南鸡饭的，结果没了。然后玉米浓汤。丸子、番茄、豆子。Hello， 吃饱了。这家伙还在吃，还行啦。我真的好想睡觉，所以拜拜。我们要在飞机上啦，飞出来啦！可是超想睡觉，刚刚睡了1个多小时。我们原本在 Terminal 2。然后我们原本要搭那个 SkyTrain 回到 Terminal 2，那走到一半发现，改到 Terminal 1，我们又跑回来，我没有抢到窗边的位置，这里坐在中间走道，不过我们旁边没人，所以我等一下继续躺着睡。下飞机啦，在雪梨啦！我们成功过海关了，现在要去买那个 OPPO 卡，然后我们要搭车子去 Central， 再到我们住的地方。Go go go！ 这边根本像迷宫吧？现在有一件很神奇的事情，就是我们在赌场里面。我们房东带我们来这边吃饭，然后结果他没有说是哪里，然后结果在 casino 里面。这真的太酷了，因为我们原本没有想到我们要来，我就直接跑来吃饭，太神了。Hello， 我们回到我们住的地方来，吃饱了，现在已经11点多了，超晚的。这是我们的房间，超大的。这边还有厨房跟厕所，然后下楼是人门。Hello， 现在已经12点半了，还没有洗澡，好累哦。明天再说吧，太累了。明天要去歌剧院，明天他要带我们去买肉，拜拜。好可怕！这边全部都